了，今天第一个钓点啊！好目的来钓了，外面的水太浑了，今天7级大风，今天东北风7级，内湾里头水还好一点。今天开始玩机钓船机了啊！用的是1.5号的杆子啊。 在这个位置上，现在水深可能有7米左右。好了，开钓了啊！用的是3B 的阿波，这钓的是7米深，这个下沉速度有点慢。这风平浪静的那个在内湾里头，刺口非常的轻啊。可以了。 好了，今天第一条啊，开工了，开工了。第一条是这个鱼呢，这个很轻啊，轻的都没感觉。第一条我就不放生了，再放人家就空了。 兄弟，今天鱼来了哈！来了，记住了，哇，好大！这个没有。哦，靠，这么大！哦，这个他妈的什么18号？这条怎么了？4两了有。可能怀孕了吧？来了来了来了，鱼来了！差不多。这边鱼不大好钓。 不是，它流水比较慢，流水比较慢，导致这鱼刺口非常的轻，它就稍微也就轻轻的一沉一顿。拍个视频哇，上鲈鱼，这个鲈鱼不大，哇，10斤的，10斤的。那把又有了，那把又有了，那把又有了，啊，那把又有了。 有了是吧？你稍微提一下看有没有感觉又有了好像啊，还打个提一下看有没有抖了啊，提一下，哎，好像是有的。他妈的，刚在哪里是吧？好了好了，又给我3条鱼鳞啊，这么大，这条说不定。耶，为啥？鲈鱼钩咽进去啊？鱼钩进去里面活虾。 死虾，死虾钓鲈鱼。是个公港。啊，小了，放生啊！啊，现在临时又把基钓换成沉底钓了。这个，只有15才会拒绝。哇，海钓海钓，可以耶！这终于上海钓了。 还能下去吗？是啊。有黑钓，有黑钓哦！我提钓竿重新上。今天的目标鱼啊，目标鱼，目标鱼。今天可以，今天目标鱼上了。现在回去了，钓了半天，又是空军啊！现在给大家看鱼货，今天，哇哈，今天钓1条，2条，3条，这里还有一条。对，这鲈鱼这么大，好，今天就这样子了，回去了，回去了。箱子太大了，鱼不小。钓了几条4口公，还有几只黑鲷，1只黑鲷。现在准备回去了啊。